大家好，这是一批今天即将要打包发货的风冷机组。通过风冷冷凝器，利用空气将高温高压的气态制冷剂冷却，从而达到散热的目的。系统的结构简单，可以看到核心部件有减震管、压缩机、压控、储液器、过滤器、电磁阀、油分。安装空间省，不需要冷却塔以及专用机房。这批风冷机组根据压缩机排量大小，可使用于50至300立方米的小型蔬菜、水果等冷库。在价格上也特别适合刚起步创业或者是节省开支的老板们，非常的经济实惠，维护管理上也方便，系统控制灵活，不需要专人管理，而且节约能源，尤其适用于水资源缺乏的地区。